近日，马林县官员发布了百日咳疫情警告，特别是 Tamalpais 高中最为严重。自去年12月中旬至今，马林县通报了113起百日咳病例，大多数病例集中在南马林地区，其中超过65宗来自 Tamalpais 高中。该病毒通过空气中的飞沫传播，感染后症状初期类似普通感冒，包括流鼻涕、打喷嚏和咳嗽等。目前马林县尚未有因百日咳而住院治疗的病例，也没有婴儿确诊病例，但该县仍在采取措施阻止病毒传播，建议民众更新疫苗接种，保持良好卫生习惯，并在出现病症时居家休息。确诊百日咳的患者应在咳嗽发作后21天内或服用抗生素5天内避免外出。Tamalpais 的联合校区目前不强制要求戴口罩，但建议有咳嗽或感冒症状的人佩戴。天下卫视记者编辑报道。